人性啊就是这样子的嘛。我说白送嘛，你就挑这个贵的拿；我说自己掏钱嘛，就选这个便宜的。什么是人性？贪便宜就是人性。前几天呢，和以前的一个朋友聊天啊，说到了我的专业，聊着聊着呢，就给他看了一些我回收回来的美度啊、浪琴啊、欧米茄呀。我说啊，假如这些表呢，挑一个送给你，你会选哪一个？他是这么说的啊。天说呢，他觉得啊档次不太够，美度呢又不太符合他的气质，浪琴呢又觉得这个假表啊太多了没意思。哇，我想的是你月入5000啊，买一个那个美度的就已经是挺不错的了，还惦记着我的蝶飞。最后啊，他说蝶飞啊，不管从颜值、表镜啊，还有档次啊，都很适合他。都说到这里了，我想他肯定是王八看绿豆看对眼了。没想到他说1万多的价格是他所不能承受的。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虽然啊看对了欧米茄，但是呢，要回归现实，他还是想要那个美度，送给那个脾气大大的那个他。在这个物欲横流的社会啊，我们总是不知不觉的被价格所左右，以为贵就是好，却忽略了礼物背后的真诚和用心。而在面对自己的钱包时啊，我们又往往会选择便宜的，却忽略了品质和价值。我是钟表匠飞秒，感谢观看。